团 FX 前成员雪莉8日下午出席彩妆活动，一向作风大胆的她今天身穿白色碎花小礼服，仅小露美腿，相较以往似乎有点保守。她见到酒后多时的媒体，亲切地向大家问好，丝毫没有架子。仔细看雪莉的白色礼服，蕾丝若隐若现，有点小性感，有着像 baby 一样的好肌肤，雪莉有巨婴之称。趁着机会，让我们把镜头拉近，哇，还真的完全看不出毛孔，搭配上雪莉的桃红色嫩唇，真是美的冒泡。雪莉要离开时，不小心走错方向，不禁露出憨笑，呆萌模样超可爱。